是微信给你微信付款给你留言那个，是这样的，我想。虽然今天没有出发，但是我也累了一天了。为了处理这只鸡的事，我真的是算是仁至义尽了。今天晚上吃鸡，一整只鸡啊！放心，此鸡非彼鸡。我上次说过，出发之前一定要先把这个鸡的事给处理了下，不然的话，到时候带在路上很麻烦啊。所以今天我就把这个鸡的事给处理了。我对这只鸡的解释就只有这么多了。这只鸡不是跟我一起陪伴我过年的那只鸡啊，它现在应该是活得好好的。至于什么时候是它的时辰，那就是看它的造化了。我跟它的缘分仅限于到今天为止了，以后就看它自己的了。不过结局还是一样的，最后。我还吃亏了点啊，这鸡比我之前那只小很多，看看。大概也就是2斤都不到，2斤左右吧。这个还是别人帮我处理好的，不用我动手。所以说上次我也说过了，要想一个好办法，既不让那些比较爱护小动物的网友心里面难受，我又不用假惺惺的说买只鸡回来还要去放生。所以说有些网友就放心吧。但是对于那些网暴咒人骂人的那些人啊，我无能为力了。今天我就是要吃鸡，然后今天晚上就把它拿来煮汤吧。因为刚才我在外面的时候啊，买了点这个东北的特产来了，东北人肯定认识了，以前也从来没吃过。闻着好香啊！它这个叫做榛蘑啊，榛蘑是东北的特产来的，干的。等一下就泡来，然后跟这个鸡鸡煲点汤来喝吧。因为这2天开始大降温了，特别是今天寒潮大来临啊。突然间一天都刮的大风，温度非常的低啊！现在外面还在呼呼呼的，所以这么冷的天气煲点这个鸡汤来喝再适合不过了。等下我单独用之前那个大不锈钢盘在这里煮那个饭吧，就这样子搭配着吃。如果明天天气没什么问题的话就出发了，如果明天天气不好的话，或者一直刮着大风的话，那只能再看情况了。这个要泡一下，越闻越香，全部搞完吧。啊，这样子的，跟香菇不一样，但是味道有点类似于香菇。行了，让它泡着。啊，外面的风太大了，吹得我这个烟囱在外面哒哒响。这烟囱我是拿东西挡住了的，它不会逆风。这鸡好瘦啊！这边的炉子就非常的暖和了。像这个这么大风、这么冷的天气，没有这炉子怎么能行？看我这锅这么小，整只鸡放进去，还有这么多空间。哇塞！突然就下雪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雪飘进来了。我说是什么东西呢？原来是下雪了。出去看一下雪。哇，好美啊！好喜欢这种感觉，雪纷飞。
才出去一下，先做吃的不管了。简单的过一下水。真的好香。榛蘑，榛子镇的榛，就上次路过的那个榛子镇。用这个煲出来的汤应该会很鲜，后面再放吧，放太早的话，等下都烂掉了。今天的这个淘米水都没有用武之地了。随便简单压一下就好了，不能压太久。好香啊！压了就烂了，要让它慢慢炖。可以把那个榛蘑放进去了，看着非常不错。这边米饭应该也好了，好烫！哇，凸起来了，也可以了。让它继续再烧一下。当然放盐就够了，做汤是它最本真的味道。哇，怎么听到这么大的声音？哦，原来这个水越晒越大了。看这水花，把这个米饭拿上来先，等下就糊了，不然。哎呀！老实说，这次做的米饭有点失败，因为这个太小了，那个米放多一点，然后这顶上呢有一点点没有熟透啊。不过边上还有底下那些基本上都熟了的。等下只能把上面那生了一点点搞掉了，先搞碗汤来喝吧。吃起来有点脆脆的那个梗，香脆香脆。
哇，这鸡的肉质可以，不是那种软绵绵的、哦。真不错。非常的紧实。果然是走地鸡啊！端到这上面来，太碍事了。哇，大家看看外面的雪，才一下子的功夫，地上就铺满了这么多雪。边上生的那一点点搞掉，也没有说完全生啊，半生不熟吧。哦，好像还有锅巴。哎呀，还真是我的最爱。哎，金黄金黄的锅巴，真香。汤泡饭是很好吃的。看它的肉质，天气冷，竟然在这里面小房车里面烧着炉子，喝着热汤，特别的舒服。外面一直刮着大风，还下着雪。今天的晚餐就是这样子的。明天天气好的话，我准备就是下一站就是往那个葫芦岛的新城市啊，新城市那里去玩一玩。到时候可以在海边那里去龙回头那里去玩一玩，还可以到新城古城那里去玩一下。先就是这样子打算的，离我这里有100公里左右。这就是我下一个路线。我早就想好了，不然干嘛把棺材抬回来？这棺材有问题啊！棺材没问题，是死人有问题。师傅，又有鸡啊！鸡，拿着吧，真多嘴。